大家好，我是挖掘机刘队长。今天我用司机的第一视角来教大家操作挖掘机。咱们先看一下挖掘机右手的操作杆，操作杆往前扳，挖掘机就是落大臂；操作杆往后扳，挖掘机就是抬大臂；操作杆往里扳，挖掘机就是收铲斗；操作杆往外扳，挖掘机就是放铲斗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让你学挖掘机变得更加简单。如果你也想学开挖掘机，那就赶快关注我吧。